广东某市的街头上，一位坚强的单亲妈妈为了谋生，带着孩子在街上摆摊。然而，命运却对她开了一个残酷的玩笑。城管车突然停在她的摊位前，将她三轮车上的锅碗瓢盆和做饭用的原材料扔在地上，随后将她的三轮车没收。无奈之下，女子只能抱着孩子坐在路边，茫然地注视着她唯一的生活工具被夺走。这一幕令人心疼，更引发对执法温度的思考。在如今弘扬执法要有温度的宣传下，这样的行为显然没有丝毫温情可言。单亲妈妈为了生计，不得不大半夜带着孩子在街上摆摊，她的三轮车是她赖以生存的工具。然而，这个城市似乎无法容忍这对母女的小小摊位，城管却将她的生活工具一把夺走，这让人不禁思考：难道这座大城市就容不下一对母女的小摊位吗？为何在执法之下，对穷人无法给予一条活路呢？为了生计辛苦努力，不偷不抢，凭借自己的努力挣一点新钱，为何却成为不被允许的行为？这个事情触动了很多人的心，其中也包括我，因为我曾经也摆过摊，也被城管驱赶，我深知其中的辛酸与无奈。每当我们的生活工具被没收时，回到家里，怀着愤怒的心情，我心中一直存在一个疑问：为什么不能给予穷人一条活路呢？或许我们需要更人情味的处理方式，而不是简单的将他们撵离街头，没收生存工具。城市管理者们是否可以思考一种更温暖的方式，给予弱势群体一个发展的机会，让他们以勤劳和智慧谋生，成为城市发展的一部分？